自从上次大白人家小猫走后，小猫好像情绪很低落，我喂它吃奶，它也不吃。你怎么吐了呀？正当我急得没办法的时候，奶东居然开始主动安慰它，还跟它交流起了一种奇怪的语言。就这样转圈，好像在进行什么奇怪仪式一样，好像有那个大病。然后小猫居然跟着模仿了一遍，这小猫是不是脑子也有病？哎，你搞什么呢？怎么能叫小咪抓沙发呢？好家伙，你居然来了一个升级版，给我下来小不点。经过奶东的开导，小猫咪居然开始吃东西了。你们觉得奶东的孩子应该叫什么呢？